对我啊，有啊，有钱真的开假的？直播。哎呦，你是我们第一个用直播抖内的人啊！开玩笑的啦，给钱才能直播是吗？开玩笑的啦。那我现在跟你联播，要不要汇款给你？对，就讲到这个，我在蹭哎，蹭你我跟的你热讲，度。因为自从我那一天直播完，我找你跟柯震东配对这件事情精彩到现在，还有人说反凡，我真的很喜欢看你直播，就算你是业配也可以。可是我真的好怀念那一天，你跟黄鸿轩跟柯震东三个人在配对，好好笑，好好看，我好怀念。怎么觉得这件事情过很久？你知道我现在叙述的所有内容，绝对超过几十个人真这样的、哦。回复，就是有我兴到奋。昨天，我到昨天还有收到私信，说我跟懒懒太有没有扯联了！络？我说没有没有，就好玩。那一天真的太炸，因为太精彩，因为是完全自然，那就是自然呈现的互动，就对不啊，是玩。刻意的，你懂吗？又不是节对。目上讲好说，哦，你等一下要选谁这样，哦，我而就且觉你得知道，哇，那一天是我第一次直播、欸，就是跟人家联好，自己开好，就是所有的 TOTO 直播生涯的第一天，因我为你有紧讲张。过。对啊，我紧张到喝了2瓶 whisky 耶，虽然小瓶，但是我真的，一播完，你知道我一播完就吐吗？我知道啊，你有跟我讲，哇，可是你真一的，播完，可是真的涨粉哎、欸，直接涨起来，那天很好笑，后来自己大家喝太喜醉欢是吧？你那个真情流露了。我那天直播完之后，自己再回去看那个，因为后来我上新闻的片段，我自己看片段，哇，太好笑哎、欸，了。现在的滤镜其实还蛮有趣的，因为有人说很像我的小熊软糖掉到你第一，下面，超像对，的、很像啊。欸，那么幽默。那除了我娄这俊边比硕较嘞？亮，娄俊硕嘞？因为他今天要宣传电影，所以他现在也在直播，他在哪直播？也是 IG 啊，哎呦，他在忙。哎呦，那我去看他一眼，我去看他一眼。对啊，所以我其实想说，差不多要关直播，然后等下去全民 K 歌一下。好，那我先跳到他的直播间去支持一下小龙的新电影。那我今天如果有嗨有。起来的话，说不好，定就记得看一揪一下。下，记得揪一下，不然晚上真的好。夜长漫漫太无聊发票记得记一了。下，OK，那个账号记得传给我，私信啊，私信，私信。OK，开玩笑的，好，拜拜拜。拜。好啦，我先关直播了，去全民一波了。啊，真假的，全民不能去了，那我只好做最无聊的事了。我只好秀我的宠物，啾啾，你真的好可爱哟、哦！你是不是很想要吃东西呀、啊？可是你已经吃饱啦。好啦，大家全民满了是不是？OK，那我们就晚点再剪。希望我有机会可以唱得到歌。啾啾一直在 focus 我的食物，吃饱，他想吃饱，他忍耐。好啦，大家拜拜，进不去是吗？那这5000多人，等一下可以去看一下。不知道楼俊说有没有在直播，我不确定，因为他在他的房间。大家拜拜，我会留给大家看一下我今天的食谱。拜喽。